这个男人在北极原本饿了8天，第9天时林中的套子突然就跟抹了蜜一般，招来了前仆后继的兔兔。乔丹欢呼一声以表喜悦，兔子们被运到营地，一个个肥美的不像话。他直接在营地就开剖，偶然发现母兔的乳汁，这玩意是个雄性，就会忍不住上嘴生奶一口吧。管它寄不寄生虫的，他保留下了所有的兔皮，现吃一顿兔头配内脏炖汤，能让人瞬间热乎起来。沃尼亚被解锁，一直在和树木做斗争，1周下来也算是有了一点神经质，一言不发就开始舔树皮。桦树的树叶含有氨基酸和抗氧化物，美容养颜的好材料，边舔还边夸奖，技术熟练到心疼。紧接着又投入了庇护所的加固中，他经常在野外生活，懂得生存技巧很丰富。他来到这里就是想要证明，一个小女人也能有大作为。他是要将庇护所搭成一个北极的家，因此花费了很大的精力，建得温暖又结实，最后骨骼长一标满意。内森白天躺在睡袋里睁眼做着梦，嘴里刚念叨完，许是狐神听到了他的呼唤。这边真的就有鱼被卡住，他远远就发现这是个大肚婆，立刻拿出了塑料袋放在下体，在其专业的接生手法下，鱼子如金克子一般填满袋子，这在野外就跟黄金般珍贵。富含极高的胆固醇，内森吃起来也一点不含糊，咻噜噜噜，寄生虫什么的早就抛到天边去了。紧接着将鱼卵挂在钩上，做成鱼饵二次利用。站起来时感觉到头晕，这是因为体内缺盐，他寄希望于鱼子里的盐分能快速生效。回到营地甚至哈欠连天，连鱼都懒得处理，直接钻进了睡袋。然而不适感没有减弱，反而增加了呕吐感。盐分有没有见效不知道，寄生虫倒是先见效了。他稀里呼噜的吐了一番，腹内彻底空了。他合衣躺在睡袋里，睁着眼睛怀疑人生。经过1天的缓冲，他终于回血了，虽然有点虚弱，好歹是可以起身了。他接下来的命运将又会如何？这是男人在荒野生存的第11天，他正手舞足蹈着，你以为他在跳 prom， 其实是在叫近身搏斗。教学结束，他畏畏缩缩从帐篷里钻出来，带着弓箭去林间巡逻。这一检查就让他找到了空投，几个手掌大的罐头被他带回营地，敲敲砸砸就将铁罐皮做成了路亚吊亮片，技术可见一斑。这便立刻来到湖边试炼，往湖里一甩就开始了漫长的等待。蔚蓝的湖面被夕阳照射，就像撒着一撮亮瞎眼的星星。而在这么一张宁静的画面里，巴里格格不入的在其中，因为跑了鱼而充满怨气，恨不得抽干湖水，但他还是选择了离开这个伤心地。镜头切到布雷迪这边，他正在侃侃而谈他的梦境，梦里是与家人们院里在露营，然而不速之客却是老虎和狮子。劳烦各位都有大神解个梦。这个起床节目结束后，他拿着盆子就扎进了蓝莓丛里，各种妖娆的姿势张手就来。他是一名生存专家，经验和技能都是一绝，生存对他来说已是家常便饭。他有3个公主和1个小儿子，也算是被幸福围绕，但妻子却得了严重的风湿关节炎。人生总要在一些磨难中翻滚一圈，才能找到终极安定。他需要这笔奖金来保证以后的生活质量，所以他来了。在林间巡逻时，遍地的白骨引起了他的注意。他钻进荆棘，一把拎出1根脊椎，被啃得一丝肉都不剩，想来是被狼群轮番食用过。然而不一会，他拾起了1只射牛头骨，那2只粗壮的牛角像是在头骨上形成了一头中分双辫，看起来诡异又傻气。巴里就喜欢这样的东西，美滋滋的抱回营地去了。托瓦哥在钓鱼无果后，发动幻影手蚕食蓝莓果到模糊，最终目光定格在了树上，眼珠子顺着明晃晃的肉一起移动，看着他咔嚓咔嚓。托瓦哥再也忍耐不住了，再不做点什么，简直愧对松鼠的嚣张。于是他坐在庇护所门口，就开始制作道具。铁丝和树杈相互连接，形成一个一触碰就能合拢的机关，随即投入林间使用，其隐蔽程度令人发指。松鼠将会迎来什么样的命运呢？这个男人孤身在北极野外，用1块背包布料和1段肋骨就能钓到鱼，这技能不学白不学。将肋骨进行切割和打磨，而后就得到了这样的路亚钓钩，往河里一甩，他的嘴巴就开始叽里咕噜，紧接着鱼就上钩了。原来诀窍在这里，你们学废了吗？托巴哥这边却毫无进展，他已经开始对着镜头犯蠢了。在来到陷阱处检查时，惊讶发现陷阱被触发过，却因1个小零件的叛变，导致了首发任务失败。然而就在他重新挽救时，他目光扫到了逃窜者，他变态地说着：“我有东西要给你哟。”小松鼠手中弓一拉一放，箭出去了，人也出去了。
松鼠呜咽了几声，彻底上西天。他嘴里虔诚地为他祈祷着，手上动作却没停过，架上饭锅的动作一点也不含糊。一滴泪以祭松鼠的在天之灵，希望他能在自己身体里继续活着。一户得瑟之情溢于言表，吃的那叫一个有滋有味；一户又开始流鳄鱼泪，哭的那叫一个撕心裂肺。真是搞不懂这些猎人的心路历程。米歇尔的铁桶船筏带着渔网正是远航，但却在回来的时候毫无收获。米歇尔要他誓死将肥鱼带回来，于是他刚回来又走了。水上受的挫，他在路上便找补了回来。祝贺这只花里胡哨的松花鸡成了晚餐，他吃得十分满意，顺手就记出2个赞。肚子饱了，心情也好了，火苗也随之高涨了。然而一个嘚瑟就聊成了悲剧，顿时火光就染黄了林间的树木，他将何去何从呢？